朋友啊，做影片不容易啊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啊。各位早安吼，那一大早起来之后，我看到他的情报是更新在西安情报里面。那我们先一步一步来看啊。那首先第一个部分就是这一次的竞技场地间，就是安塔瑞斯的团战，他一样哦，放置的地点就类似，就是跟拉斯塔巴德是一模一样的时间，使用限制。不可以传送，也不可以记忆，所以代表说那边不能用回卷，就是一切的形式都跟拉斯塔巴德是一样的。部分做介绍部分，总共就是像直播说的，会有三个区域啦。三个区域的其中有些区域会受掉简易的效果，那简易的效果是扣 80% 的移动速度加扣40魔防跟物防，那可以吃地龙珍珠，然后去简易一些伤害，而且还增加对于怪物的经验以及伤害还有命中。那地龙珍珠呢，在六楼跟七楼是可以获得的，所以龙骨地间的六楼跟七楼应该会变成一个兵家的必争之地，因为毕竟下周的改版，龙之谷地间就会变成世界地间了。那安塔瑞斯的怪物也会拿到这样子。好，那地龙窟的部分一样啦，它很像风龙窟，然后会有分三个区域嘛。那第一个区域就是这样子，然后会有两个可以练功的地方，应该也是会有一些零散的怪物是可以让你练功的啦。那大本营就是可以买东西的地方。好，那第二区的部分就是中间中心点，然后他就根据传了中心点之后，然后可以会有一只 boss。那 boss 的部分会掉一些新的纸装，地龙鳞片啊，地龙鳞臂甲啊等等之类的。那这两个装备是一个可以跳升到金装的其中一个东西啦，后面我们会提到，就他在最后面的时候有提到一件事情。那在第三区的部分呢，就是所谓的地龙的区域，那就是直接打地龙这个 boss 啦。我不知道怎么这个 boss 有点像那个魔猎人的吃火龙。好啦，那他主要会掉落的东西就是各个的安塔瑞斯的装备，应该就是妖精法师跟近战吧，主要就是这三个，就是防具跟近甲，然后还会掉一个金布，然后会有一个全新的装备，就是这两个，就是刚刚前面提到的这两个装备。那这两个装备呢，加七之后呢，就可以制作神话道具，所以这是一个蛮特别的职装。真的，如果说你真的打了一件装，然后可以一直疯狂的强化去 TJ 它。TZ 到假期之后呢，也许就是干到这个金装了啊。这是地龙的情报。那接着下一个部分就是直播提到的讨伐召集令，就是让你可以迅速的提升到75的那一个方式。那它的活动方式呢，是一个56天的签到活动。那56天的签到活动呢，可以获得时尚的装备，然后活动的装备、通行证以及故事通行证的道具。然后可以获得其他的城管成长内容了。那获得方式呢，是商店红利一般的，要用100红利才可以买。所以绝大部分你只要有氪金的人，应该都可以买到了。那像我的小号是完全没有氪金的，所以这100红利来说是必须要再多存进去的啦。但也是蛮聪明的啦，可以避免一些工作室用那种过去的事前预约，然后可以直接免费拿到这些，然后他是直接用这种绑红利啦。那相对来说，有一些无氪的玩家们就会比较辛苦一些。因为毕竟都是无氪嘛，所以红利对你来说可能也会比较难拿。好，那接着提到就是他签到第一天奖励就是四上的装备跟四上的武器，然后各式各样的红装跟可以塞收藏的内容。那收藏内容的部分呢，就是因应数值有伤害、命中以及防御等等之类的。那这边有提到就是附赠的红装啊，它有必须要使用特殊的强化卷。那这个强化卷呢，获得方式就是活动啊、一些任务等等才会拿到。那这个强化卷比较特别，就是你只要用在这个特殊的装备上，它只会强化，那不会后退这样子。那它限定的方式就是附赠的那个红装才可以做使用啦。送的装备跟武器呢，只要强化到最高阶之后，一个加七，一个加五嘛，就可以用进化池去制作一个武器选择箱。那防具的部分也是，那这两个装备呢，都是可以让你塞永久收藏品的，一伤一命这样子。所以进化石应该是会是一个，我认为应该会是一个商城的东西。好，那最后一个的部分呢，就是大量的经验药水跟快速提升的方式。那首先一个就是讨伐队员可以用100金币去买这个经验药水，然后30分钟可以获得极大量的增益效果，有可能是200%吧，74等以下的。那每天可以购买48个啦，这个代表说就是你一整天都可以开着，所以可以说是每天都必须要买的一个东西。那接着下一个部分就是透过进化石可以去制作药水。那这个药水形式呢有两个，一个是直接可以喝获得经验的，那另外一个是获得经验加成的，都是没有无等级限制的，所以大部分的人都可以做使用。那它需要的方式就是用进化石去做制作啦，所以进化石是一个蛮至关重要的可以充等的一个东西啊。
所以那他会怎么贩售呢？这个还不知道，也许是一颗100钻这样子。那在最后一个的部分呢，就是利用决心硬币可以买决心卷轴。那决心卷轴因应各种等级呢，也会给你一个，它像是一个每日的任务啦。那每一个等级区间它都有，然后解完成之后呢，就会获得经验、硬币以及各式各样的物品给你这样子。再来，这次有提到一件事情，就是掉落物，就是掉落几率提高了，然后还会额外的再给予收藏品的东西，掉落收藏品，然后可以去筛收藏。可是第三个的更新内容，第四个的就是一些小细节的内容了。小细节内容就是像紫星剑的那个结晶体可以卖，然后海那个丰龙窟那个海贼装的长海也可以卖。然后世界地阶嘛，他说改成世界地阶，然后会有个地龙珍珠、喔，给予龙族增加伤害。然后还有收藏品，这个地龙痕迹的应该很像是拉动啊，或是很像是乐园的那种收藏品啊。好，在下一个的部分呢，是职业的更新。那职业更新就是黑妖修正啦，黑妖重新改版，然后新增一堆技能，然后有晕嘛，快速的接近，像是闪现给他，闪现到他上面那样子。然后这个就是攻击的时候会回复血量，这个感觉会是红技啊，我觉得感觉会是红技，你看他血慢慢回起来，然后彗星一击，感觉有调整一些，解晕又可以补血，就是有调整啊，修正，然后这就是隐身冲刺，看这个超屌的、欸，真的是达到一种暗杀的感觉，然后又晕一次，隐身，然后隐身，闪亮亮，然后闪现，咻，晕他，看这超酷的，然后再破盔，破盔。十，然后再来是妖精的部分啦、啊。妖精的部分也是一样啦，它是修正了一些减益效果跟可能多一些补血招吧。这感觉就是一招可以补血的招数，然后这感觉就是一个盾牌魔瓶类的东西。然后时间是一个是8月23号，然后一个是9月。然后有人说10月可能会有法师，但这个不知道。然后出完之后可能就11月就是出新职业了。然后大概就是以上的这次的更新内容，那下周应该没有意外的话，可能会该转职，然后新东西、新内容，所以下周的更新应该会非常非常的多。这一次的其实真的是我认为整体看起来所有的更新中，应该是排名前四，比起过去的更新内容来说，有释出很多很多的善意给75等以下的玩家。那地龙到底是怎么样的打击方式呢？跟怎么样的运作方式呢？我们要等到下周才知道了，那也许下周六日可以看到各大台去拓荒这个地龙，那也是一定也是一个好看跟有趣的直播啦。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更新系列的影片啦。那如果说你还没订阅的朋友们，记得再帮我订阅一下哦。那喜欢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就是下部影片见啦，各位拜拜。